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中大奖，相信是我们每一个人在内心梦寐以求的。因此，正因为这种渴望，很多朋友们投身到各种各样能够使自己因为中大奖的活动中，比如买彩票、抽奖等等。但是中大奖者确实少之又少。在医学中，中大奖往往要结合一个人的财运和近期的运势情况综合影响，才会取得中大奖的机会。因此，今天大佬就从相学、生肖、八字三个角度给大家介绍一下，究竟哪些特征的朋友更容易中大奖。一、容易中大奖的相学特征。一、眉毛带彩而且平顺。眉毛代表情缘宫，但同时也是投资的宫位。眉毛平顺，没有逆乱，没有断掉，不松散，不压目，这样的眉毛就有中奖的几率了。当眉毛有光彩而且润泽的时候，就是中奖的时机，宜抓紧机会，好好把握中奖的时间。相反，如果眉毛晦暗的时候，就是决定不能中奖的时候。这时候如果贸然投注，一定会惨败而归。二、鼻子黄色有明亮。相书云：囤货宜眉明，出货宜鼻润。我们投注的时候，一定要选择眉毛光彩的时候，但如果鼻子的气色不好，也不会中奖。这里就把鼻子在面相中奖的重要性体现出来。鼻子只有在色泽正常，没有淤青，没有红鼻头，没有暗红，而且鼻子颜色黄明，这时候才是我们投注收益的时机。三、眼神明亮有光。眼神明亮有光，黑白分明者，表明近期会有好事发生。在投资理财方面会有喜事降临，抓住机会就能中大奖，或是在工作中有晋升的机会。有此面相的人是正财上中奖，多是代表工作上会有喜讯传来，但是眼睛一定不能黯淡无神，容易吓走福气，所以尽量少熬夜，容易带走阳气，脾气虚。四、多条财运线。在手相学中，有一条手纹象征着一个人的财运强弱情况，这条手纹叫做财运线，其位置位于无名指下方出现的数条手纹。要是在无名指下面有几条竖手纹，你的财运在各个方面都是比较强，中大奖的财运也是包含在其中。要是加上一些随意买的因素，中奖的机会就更大了。五、掌丘饱满红润。在手相学中，往往大家伸开手掌，会看见手掌接近手指的区域会凸起几个肉包，这个肉包便称为掌丘。如果你发现你的掌丘位置十分饱满，而且还略带红润，这就是容易中奖的手相。要是再加上一些感性的原因去购买彩票，那中奖的机会会更加强一点。二、容易中大奖的生肖。一、生肖鼠，直觉灵敏，频频中奖。2021年对于生肖鼠来说，就是一个被偏财神宠爱的年份，尤其在乐透、刮刮乐上中大奖的几率非常高。选号灵感多来自一些有纪念意义的数字，比如亲友的生日、家人的车牌号码、重要的节日、邻居的门牌号码等等。除了凭借灵感选号易中奖外，就算偶尔交由电脑选号，中奖机会也不小，一定得好好把握。二、生肖羊，幸运降临，贵人助力。说到偏财运，2021年对孝羊者是有心栽花花不开，无心插柳柳成荫的一年。
越是不寄希望于中奖，越容易中大奖。特别是商场的抽奖活动，或是宣导活动的有奖问答等，随便一抽或怀着玩一玩的心态都能中奖。要说得奖的灵感所在，应该就是你的无欲无求吧。另外也能沾朋友的光彩，容易因朋友一句无心的话而有所得。合伙买乐透也容易中奖。3. 生肖虎。天官赐福，偏财旺盛，财神降临，虎虎生威。2021年是你的幸运年，中奖率真正让人羡慕嫉妒恨。实力加上行动力是你中奖的最大优势，有机会在参加比赛、知识竞赛、才艺比拼等等活动中胜出，从而获得高额奖金。在外地玩乐、旅游或是出差时不经意看到的投注站，容易让你得到灵感。进去买几张彩票试试手气，也容易给你带来意外惊喜。4. 生肖狗。灵感闪现，偏财得意。小狗的鼻子最灵敏，生肖属狗的你也容易在2021年有灵感闪现。突如其来的第六感会让你大捞偏财，特别是心情飞扬或是做自己感兴趣的事情时，一有灵感涌现，可及时把握机运，买乐透碰碰运气，中奖几率很高。此外，也有机会从女性朋友身上获得灵感，比如对方的身高、体重、三围等等。还有，你晚上的灵感比白天的灵感更容易中奖。3. 容易中大奖的八字特征。1. 八字身旺有偏财星的人，根据八字食神的特性来解析，八字身旺有偏财星的人，在走到利于自己的运程及流年容易中大奖。因为偏财所代表的就是人一生之中所能够得到的意外之财。偏财旺但是身弱的人，往往并不能够单财，虽有进财的渠道，但是却不易聚财。而身旺偏财旺的人，却更能够得到更好的运气，自然中奖的运气也会比较多。2. 天干地支有官星为财的人。凡天干地支有官星为财者，都是能得横财暴富之人。不过呢，大多数是需要岁运来引动命局中的财星，特别是大运需要善吉，流年引动了偏财，这样才能中大奖或者投机钻营而获得大利。如果没有官星为财，只有食伤生财，那一般还是不会发横财的，意味着自己的发财渠道往往需要靠智慧和知识，或者投机性经营而得到，与意外横财还是有区别的。3. 命中身弱，财为忌。八字中的忌神财星不显露不显见，完全不见财星与八字中财星为喜为用，说明命主的财运极佳，和钱财的缘分很深，因此也是一个能够积累大量财富的人。因为八字中无财，也说明命主并没有非常重视钱财利益，而无心插柳柳成荫，所以能够有意外之喜。往往是中奖博彩得利之人，也有可能是投机撞上了大运。4. 八字三合，三会财局。命中的财最旺的是三会财局，或者是三合财局，那样来财才会大得不得了。如果是命中与大运或者是流年构成局也行，当然了，只有建立在身强的基础之上，才能得到大财。这一类八字的命主往往在一些小游戏，例如彩票、赌马等娱乐类的奖项上运势非常旺，
以上这些特征中越多，2021年越容易中大奖。但是大佬最后提醒大家，不论你今年的偏财旺不旺，都不要忽略自身的努力。毕竟偏财旺只是代表你中大奖的几率大，并不代表一定会中大奖。如果一味的迷信，只会让你的运势越来越差。额头有一条横纹。额头在面相中是非常重要的，关系到我们各方面的运势，更加是关系到我们的前途。面相中以额头饱满整洁为好。如果人的额头饱满整洁，同时还有着一条横纹的，这样是有横财的面相特征。这样的一条横纹也被称为横财纹。有此面相的人天生有横财运，参加抽奖的中奖率极高。如果是买彩票的话，也是很容易中大奖的，收获到一笔横财，让人很羡慕。鼻孔大但是内陷。鼻子是财帛宫，鼻子的生长情况都关系着我们的财运。面相中认为鼻孔过大但是不收的人容易漏财，是很难留住财富的。如果人的鼻孔大但是会内收，那么就是一个很好的面相特征了。这种面相的人不但不会漏财，而且还有比较好的财运，在他们的身边会有着赚钱的机会，只要自己能把握好就可以了。另外，他们还有着另外一个特点，那就是他们有着极高的中奖率。在生活中可以多参加抽奖或是购买彩票，很大机会中奖，说不定能够得到丰厚的奖金。眼睛眯缝的人。其实眼睛眯缝的人在事业上通常都是不怎么努力的，但是这种面相的人也还是会容易得到比较多的财运。其中的原因就是因为其运势好，头脑聪明，尤其是在横财这方面，眼睛眯缝的人一般都是比较好的，这种人会很容易得到很多的横财。招风耳的人。财运像招风耳人这么多的人，在生活中其实非常少见。因为招风耳的人不仅仅正财运好，其横财运也非常好。这种人如果踏实工作，就会很容易得到工作上的钱财。如果不务正业去买彩票的话，其本人也是会很容易就获得中大奖的机会。鼻头尖的人。如果一个人鼻头圆，那么其本人在财运这方面也会很踏实，不会起起落落。如果一个人鼻头尖，那么这个人在财运上通常都会有一个爆发期。这种人在财运上面通常都是很容易得到成功的，尤其是在横财这一方面，因为其本人的财运爆发期比较多。额头高的人。额头高的人一般来说都属于一类很懂得去冒险的人群，也因为这种敢于冒险的精神，容易导致这类人的中奖系数极高。大家都不敢去尝试的，他们敢于去尝试；大家都不敢为之努力的，他们去为之努力。所以有的时候虽然说中奖也是几率性事件，他们的主动发挥了不少作用。眼睛大的人。眼睛大的人面相角度来说也是一类很容易交好运的人群，他们的内心可能很单纯，就导致了这么一类人做一些事情的时候容易往更加简单的方向去考虑。而要知道，这样一来也就恰好避开了大家都爱思考的方向，复杂领域被避开，简单取胜也是个好窍门。鼻头翘的人。鼻头翘的人面相来说也是一类很孩子气的人群，他们时常会任性，却也总是被好运光顾。他们可能真是心诚则灵，而且有的时候一些助人为乐的品质也是让人觉得他们很好。这样的人也就更加容易得到一些福报。正所谓自己的付出也都是会被好好回馈的。嘴巴较大嘴唇厚的人。嘴巴大而收是能纳财的特征。其实嘴巴大且嘴唇比较厚的人，财运也会比较出色。这样的人在生活中是很容易中大奖的。他们有着比较强的社交能力，能跟不同的人和谐相处，人缘好，受到大家的欢迎。遇到困难时也会得到许多帮助，就是会带动他们财运的发展了。他们会有横财运，
有可能是从朋友那里得到一些很好的信息。投资理财获利的机会比较大，如果是参加抽奖的话，他们比其他人更加容易中大奖，收获到丰厚的奖金。不过需要注意的一点就是他们的牙齿一定不能外露，不然则是会影响到财运的发展，人缘也会变得不好。10. 下巴宽厚的人。下巴宽厚的人仁义礼智信都做得很好，是个很有礼貌的人群，也总是会从他人的角度出发考虑问题。这么一类人也就时常得到一些回报，也是情理之中的事情。做好事总是不留名，而这样的时间一长，也就更加容易得到大家的认可和提醒。11. 招风耳的人。招风耳还是有比较明显的特征，耳朵不紧贴脑袋，反而是会向外生长。有招风耳的人在生活中也是比较多的，而有招风耳的人财运会比较好，不但正财运旺盛，横财运也不错。这种面相的人能够通过努力工作获得财富，除此之外还会通过其他途径获得财富，尤其是在一些抽奖活动中，他们中奖的几率都要比较其他人高，是可以收获到额外的财富。12. 面部气色黄明红润的人。如果一个人在近期出现了印堂发红，而且在鼻尖上皮肤很亮，这就说明你最近可能会有发财的机会，因为鼻子在面相上叫财帛宫，这样的表象说明你中大奖的几率也是很大的。印堂发红也是预示着自己可能会走运，但这里要强调的是，印堂不能太红，太红的话就说明这个人的肝脏不太好。13. 眉长眉中有痣的人。眉毛长又秀气，然后眉中有痣，这可被称为意外财或草里藏珠。如果这个痣是先天就有的，说明这样的人从出生开始一辈子都会比较顺利，不会有什么大的挫折。但是如果这个痣是后天形成的，就说明这样的人意外之财降临的可能性会非常大，或者是碰到贵人扶持的可能性非常大。14. 水型人。水型人的面相要符合脸圆、肤色偏黑和头发呈现出自然的卷曲波浪感这3个特征。这样的朋友往往头脑灵活变通，具有经商的潜质，同时财运状况也强于他人。因此如果水型人去买彩票抽大奖，则财运临门的机会会强于他人。同时水型人在买彩票的时候不会无目标的去任意购买，而是会通过研究彩票规律而出奇制胜，这也促进了他们中大奖的几率。15. 掌丘饱满的人。在手相学中，大家伸开手掌会看见手掌接近手指的区域会突出几个肉包，这个肉包便称为掌丘，就像几个在手掌上的小山丘一样，因此得名。如果大家发现自己的掌丘位置十分饱满，并且颜色略带红润，那这便是容易中大奖的长相了。此人的整体运势很强，因此中彩票的运气也强于他人，有的时候可能随便一买就中奖了。16. 多条财运线。在手相学中，有一条手纹象征着一个人的财运强弱情况，这条手纹叫做财运线，其位置位于无名指下方出现的竖条手纹。如果一个人手上出现了多条这种竖形纹，则象征此人的财运能够多方面并驾齐驱的发展，中大奖的情况也包含在其中。以上几种就是容易中大奖的人，但是中奖也属于赌运的一种，正所谓小赌怡情，大赌伤身。如果你有幸中了大奖，一定要记得拿出奖金的 20% 来做一些慈善，取之于民，用之于民，这样才能令你的福报长久下去。好了，指甲平常不疼不痒，你觉得它很健康是吗？指甲不光滑，横纹竖纹一条条，你认为是平常家务活做多了不注意保养导致的是吗？不，大错特错。其实指甲是身体健康的晴雨表，指甲的颜色、纹路等变化都与健康密不可分。
那我们如何从指甲检查自身是否健康呢？指甲出现哪些现象说明身体存在疾病呢？今天我们就来一起了解一下。一、如何通过指甲检视健康？一、指甲板纵纹，神经衰弱。指甲上有数条明显纵纹，表示长期神经衰弱，机体衰老的象征，容易出现神经衰弱、长期失眠、多梦、易醒难入眠、消耗性疾病、体力透支，如身心疲惫综合症、免疫功能差，容易感冒。二、指甲板横纹，横纹深粗者，表示一次严重的疾病。指甲横纹多且细者，多见于长期慢性消化系统疾病，饮食稍不注意就会出现腹痛、泄泻等症状。三、指甲的斑点，淤黑斑点是表示脑部血循环发生障碍的征兆，一般右手指甲出现，表示左脑有问题。指甲白点，消化不良，指甲上出现一个或数个白点，成年人多见肝功能代谢或受损，特别是乙肝慢性病人。小孩多见于肠胃机制消化不良或虫积或缺钙习惯性便秘，长期造成肠胃紊乱，也会出现点状白点儿。四、按压指甲，一般而言，恢复快的表示正常，慢的表示体内有障碍。用一只手按压住另一只指甲3秒，见指甲白色后放手，观察5个手指甲床下血液循环回复的快慢，如果马上呈微红状，则表示健康，说明血液循环顺畅，内脏机能活泼。如有一个指头血液循环不良，则与这个指头相应的内脏问题有关。5、半月痕正常，双手8到10个手指要有半月痕，半月痕面积占指甲的1/5，半月痕的颜色为奶白色，越白越好，表示精力越壮。6、半月痕不正常。1、寒底型，无半月痕为寒底型，半月痕越少，表示精力越差。这种人的脏腑功能低下，气血运行缓慢，容易疲劳乏力，精神不振，吸收功能差，面色苍白，手脚却冷，心惊嗜睡，容易感冒，反复感冒，精力衰退，体质下降，甚则痰湿带滞，气滞血瘀，痰湿结节，肿瘤。2、热底型，连小指也有半月痕者，半月痕增大均属热底型。这种人的脏腑功能强壮，身体素质较好，但在病理情况下则是阳气偏盛，脏腑功能亢进，可见面红、上火、烦躁、便秘、易怒、口干、食量大、不怕冷、好动，甚至血压高、血糖高、中风。3、寒热交替型，半月痕的边界模糊不清，颜色逐渐接近假体颜色者，属寒热交错型或阴阳失调型。寒热交替型提示人体内有阴阳偏盛衰的变化。寒热的变化可因保养的不同而异，所以精足人壮，精弱人病，精少人老，精尽人亡，说的就是半月痕的多少、颜色变化。无半月痕的人，即使暂时无病，也需要迅速补养身体，特别是只剩下拇指有半月痕时，体内正在告诉你已经用底油了，需要赶快加油了。保健建议，精力的补充要靠优质的中性蛋白质，
如奶类、蛋类、豆类、鱼类和黑色性食物、种子类、胚胎性食物。只要保证营养，坚持保养，一般1个半月就可以在一个指甲长出。通常是先长拇指，以后依次食指、中指、环指、小指，半年以后才能长满。但是平常要注意休息，如果长期熬夜，则夜生活过度，半月痕很快又会消失了。2. 如何观手之健康？ 1. 手感热主心肾阴虚，烦躁、上火、失眠、多梦紧张。 2. 手感凉主脾肾阳虚，体弱怕冷，消化吸收能力差。 3. 手感湿主心脾两虚，容易疲惫乏力，手掌多汗者多为脾胃积热，心火盛，心理压力，精神紧张。 4. 手感干主肺脾两亏，皮肤干燥，容易感冒。 5. 手感温暖润泽主五脏调和，身体健康。 6. 手感黏主内分泌失调，特别是糖尿病人多见。 3. 13种指甲的异常标志健康问题。 1. 指甲内陷营养不良，有些人的指甲表面会出现一条线形凹陷，西医学上把它称为博士线。指甲内陷可能提示： 1. 指甲生长中受了外伤； 2. 患有某些较严重的疾病，如糖尿病、心脏病； 3. 某些会引发高热的疾病，如心红、肺炎等； 4. 缺锌。 2. 指甲白点儿多个需要注意，指甲上偶尔出现不透明1、2个小白点，其实与缺钙、寄生虫没有太大的关系。大力修剪指甲，受外力的撞击，则会出现白点。不过由于指甲生长比较缓慢，所以在受伤很长一段时间后，白点才会显现。但是白点还是不容忽视，出现以下情况就要特别注意了。 3. 特里甲、糖尿病、心脏病、甲状腺问题，指近端 80% 指甲是白色的，而远端是正常的粉色，这是由于甲床血液供应不足引起的。特里甲是肝脏病的象征，也可能提示糖尿病、充血性心衰、甲状性机能亢进。 4. 白点变大，真菌性白甲。当指甲上白点开始浑浊且逐渐变大，甚至蔓延到整个甲板、甲床，这是真菌感染的症状，可能患上了真菌性白甲。 5. 全白甲遗传性疾病，全白甲比较罕见，属常家族性发病，为常染色体显性遗传。 6. 横纹，指甲上出现的横纹一般有2种，博士线和米氏线。 1. 博士线，心脏病、营养不良等等，指甲停止生长引起的指甲板横向下陷，指甲受到外力损伤，严重缺锌，可能造成博士线的原因。另外还可能提示身体出现营养不良、麻疹、腮腺炎、心脏病。根据博士线的位置，临床医生可以大致推算与之相关疾病发生的时间，同时这条线的深度还为疾病的严重程度提供了线索。 2. 米氏线，横白纹甲，醌中毒或急性疾病，新经络提示任何急性病症都可能产生横白线。除此以外，严重的金属中毒，这个主要以醌中毒为典型代表，化疗、一氧化碳中毒、亨廷顿病、疟疾及麻风病都可能造成横白线。同样可以通过指甲上横白线的位置推
推测相应疾病发生的时间。7. 指甲变厚，真菌感染。若指甲粗糙肥厚，有破损，呈现灰黄、灰褐色或有脱屑的情况，则可能是真菌感染所致，就是灰指甲。8. 指甲剥离，显皮银屑病。有些疾病也会导致指甲从甲床剥脱分离，剥脱的指甲常常发白、黄、绿不等，不透明，这种情况多见于癣和银屑病，也可能是甲状腺功能异常，周围循环障碍者偶尔也有出现。9. 指甲有针刺凹陷，局部病变。指甲表面出现如针扎的小凹陷，呈顶针样改变，往往是银屑病，就是牛皮癣的一种局部表现。10. 指甲变脆、贫血，真菌感染。若指甲变得薄脆易断，则可能是缺铁性贫血、营养不良以及局部真菌感染所致。11. 指甲变黄，呼吸系统病、水肿问题。若指甲变黄、变厚且生长缓慢，则可能是患有呼吸系统疾病，如慢性支气管炎、淋巴水肿等相关疾病。12. 出现矢状甲、甲减、心脏病、肝脏病变。若发现指甲边缘隆起，与正常的指甲弧度相反，中间凹陷，形似一茶石状，多数情况下可能是提示身体有缺铁性贫血、肝脏病变、心脏病、甲状腺功能减退等问题。13. 出现杵状甲、心脏病、呼吸系统病。杵状甲表现为指甲末节肥大，并向上拱起，呈鼓槌状，同时指甲的甲面弧度会明显增大。这些变化可能是患有肺气肿、支气管扩张、严重的肺结核、慢性肺源性心病、溃疡性结肠炎等疾病的征兆。指甲是我们人体健康的晴雨表，中医望闻问切4步骤，第一步骤是最基本也是最难的。上面所说的这些变化有些繁复，但这是科学的，大家可以在平时放心借鉴，看好自己。有问题最好及时去咨询医生，明确相关原因，以免错过某些疾病的信号。大街上常常有很多看手相的，也常常有很多行人驻足停留，或许心里明白这些并不是真的能答疑解惑，然而内心积压的一些负面情绪总得有个地方宽慰自己，就会请这些看相的替自己看看未来。中国悠久的历史，包容时常是时代的特点，包容各种各样的文化存在，看相就是这样存在下来的。俗语手掌上有这3只眼，是非富即贵的象征，也是在这样的时代背景下留存在大家的生活里面。我们一起来看看吧。1. 掌和眼。中国的文字在历史的长河里留存下来许多不同的含义，又因为一些避讳和文字语，人们对于一些文字就有了特殊的含义解答。后来这些字和身体器官一起走进了面相和手相的学说，成为阴阳学说的一部分，为看相的人增加了许多说辞。掌字有主管和支撑的意思，孟子里说顺时一掌火，一列山泽而焚之，禽兽逃匿。红楼梦里说只觉头重身轻，满眼惊心乱蹦，迟迟掌不住。在古代的时候，一个人手握权力，手掌里面会有印章或者虎符，这掌握命运的手就成了人们看相的重点对象。而眼睛呢，是看见世界的窗口。古今小说里面说，教地方工童做眼，将良工甲家财食物变卖了，才会有眼看他高楼起，眼看他宴宾客的见证。眼睛还表示事情的关键所在，才会有接轨。而这个词语就因为眼睛有了这样那样的文字含义，于是成为乡士们重点关注的对象。在看相的人看来，手掌和眼睛完全可以表示这个人的运势如何。3只眼这样的手相是如何确定人的财富呢？我们接着来看一下吧。1. 龙眼。位于大拇指的第一节之间有一个椭圆形的纹路，这就是手相学上所说的夫子眼。这种手相之人天生聪明过人，遇事有本人共同的想法，而且有久远的眼光，不会被眼前的小小利益所动，是早年得志的类型。
2. 夫子眼第一种，在右手大拇指上的第一节处呈现外形如眼睛的夫子眼纹路，而且眼睛里面还有一横线的，是不想如意的寓意。通常家庭条件优越、出身富有的人才会有，这样的人自身就有着聪明的大脑，做事情沉稳有条理，可以凭着本人的出色的才干，做出让家族很称心的成果，将家族的生意做得更大更强。而且有这种手相特征人要是为女子，则一定是旺夫旺家的贤妻良母，婚姻幸福是必定的。3. 夫子眼第二种，夫子眼还有另一种形态，就是眼睛里没有一条横线的。这种夫子眼则是招人喜欢的类型，这种状况也是家庭条件很好的，并且是家族晚辈眼中的宝贝宠儿，也可以凭仗晚辈的协助开展本人的事业，愈加轻松就可以取得胜利，典型的年轻有为的类型。再者，左手夫子眼表示前半生无忧，右手夫子眼表示后半生长财，只需其中一只手有夫子眼就曾经不错了。那么夫子眼又为什么能分成两种呢？我们接着往下看，夫子眼就是拇指的第一指接触有像眼睛一样的纹路，左右手都有的话，代表了一生都会很好。左手代表了前半生，右手代表了后半生。夫子是对古代男性的称呼，后来因为儒学成为显学，成为对孔子的尊称，也泛指为人师表者。韩愈重达章纪书立说，自文王梅、武王、周公、成、康襄于守之，礼乐皆赞。几乎夫子未久也，自夫子而几乎孟子未久也。有了夫子眼，就相当于有看透世界本质的力量。古代孔门可是能文章通天的存在，一个人的手掌虎口处长了一个夫子眼，在古人看来，这一切都预示着这个人将来会成为最强的人存在于世。一个强者在世，文士最强肯定做官，是古人万般皆下品，唯有读书高的体现。武将沙场建功，封侯拜相，做生意可以像吕不韦那样奇货可居，看清行业的大事。这些人里面，那个也不会缺了钱财啊。因此虎口夫子眼就成了大家心目中最为吉祥富贵的存在。虽然不知道是不是真的这样，大部分人都没见过，谁能没事把手给你一直盯着看啊？代表吉祥的文字就这样完美的进入了看相的领域。每个人去看相的时候，内心的想法都是希望得到心灵上的慰藉，困难是不会自己跑的。在压力太大的时候，就想缓解一下内心的压力，重新调整自己的状态，然后向着困难前进，直到最后击败困境，走上人生的另一层台阶。世界是物质的，神灵可能是存在人们内心里的，不然压力太大时，拿什么帮自己缓解成动力呢？同时，如果你还是没有找到属于自己的手相，那么来看看专属于女人的手相吧，这样一定会找到的。对于掌纹的研究，最知名的莫过于对女性手掌的探究，其中更是流传下女人指头短，不缺吃河川的俗语来。那么这句话什么意思呢？有道理吗？事实上，这句俗语的诞生其实和民间生活离不开关系。因为我国古代对农民的压榨，许多村里人都没有读过书，对于所谓事实没有依据，大多将愿望寄托在外物上，通过对生活经验的总结，编造出一个又一个俗语，再加上点神话色彩，造就出独特的句子。而这些俗语本身其实并没有什么依据。所谓女人指头短，不缺吃河川，也只是和那个年代女性的地位有关。众所周知，古代女人的地位是比较低的，大多数女性一辈子都为嫁一个好人家奋斗，没有自己的追求，可以说完全是古代男人的附属工具，思想被全面禁锢。所谓三从四德，更是将女子固定成刻板模样，直到现在都没有完全剔除骨子里的乖巧。而正是因为女性思想被束缚，所以她们只能寄希望于自己的未来，期盼通过鬼神之说来安慰自己，也由此产生所谓的看手相，通过简单的几根手指幻想自己的一辈子。事实上，这是完全没有任何科学依据的。一个人的一生并不会被简单的手相定义住。而古代之所以说手指短的女人不缺吃穿，仅仅是因为手指短的女人往往从小就开始干活，指头没办法生长得更加长，所以将指头短的女人看作是有福气的女人，能干活的女人，未来大多都嫁了不错的人家。其实嫁给什么样的人，还是看自身努力。古代人说手指短的女性有福气，究其根本，也只是侧面提倡女性多干活，唯有努力才是一切的保障。当然，古代人之所以说女人手指短，不缺吃河川，还因为手指短的女人大多体态丰满，符合当时社会的审美。像这样美貌的女人，未来定能嫁给好人家。而其中最具代表的，便是唐太宗深爱的杨玉环。除了嫁个好人家以外，古代人喜欢手指短的女性，还因为这样的女人大多都比较能吃苦，
干活也很有力气，能够真正做到凭实力给整个家庭带来收益。所以说，古代人之所以流传下女人手指短，不缺吃河川，其实都是有原因的。放到现代来看，这句话其实有了更深的意思，那就是唯有勤劳的女人才能不愁吃河川。而这样的女性，无论能不能嫁个好人家，靠自己也能在现代社会闯出一片天，根本无需靠男人。实际上，一个女人要想一生过好，靠的还是自己。指头的长短并不能决定一切。比如现代社会有许多依靠美貌不劳而获的女性，通过做情人的方式获取金钱，迷失在物欲横流的世界里，指头长短根本不会改变她们自身的追求。只能说，古代人凭借经验总结出来的俗语已经与时代脱轨，并不能真正影响一个人的命运。要想这辈子过得好，不是看手指的长短，而是思想的高低。唯有依靠自己，才能真正幸福生活。所谓女人指头短，不缺吃河川，放在古代就是指头短的女人体态丰满又能干，所以受到大家赏识。这样的女人一定都给家庭带来福气。而放到现代，这句话其实就是在表达勤苦的女人最好命，唯有依靠自己才能收获真正的幸福。做到自信有能力才是真正的强人女性。好啦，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愿您时时心清静，日日是吉祥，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橡树文化贯穿了各个朝代，涵盖了建筑、医疗、婚姻、事业等方面。古代人在这些领域的决策中，往往会考虑橡树文化的影响。手相文化一直备受重视，其起源地包括中国、印度和西洋。特别是在中国的民间，手相文化有着悠久的历史，延续至今。古代相士在观相时，除了手相，还会考虑面相、骨相等因素。随着时间的推移，手中的掌纹也会发生变化，因此古人通常通过观察手指的粗细和纹路的变化来预测未来。在古印度的壁画中，留存有一些关于古印度手相的记载，显示了手相文化在古印度的盛行。中国的手相文化可以追溯到3000多年前的周朝时期，那时手相已经开始流行。然而，手相文化的完整论著可以追溯到西汉时期女相学家许父的《许父相法》一书。这本书不仅是中国最早的系统性相术论著，还为后来的相学名家提供了借鉴，将手相纳入人相学的一部分。在民间有许多关于掌纹的俗语，其中一句是“手有十字纹，一生不受穷”。这句俗语表达了古人的信仰，认为拥有手掌中的十字纹的人将一生免受贫困之苦，是富贵之人。对于现代人来说，可能会对这种观念感到疑惑，不理解十字纹与一个人的财富有何关联。所谓十字纹，即手掌中呈现出十字形状的纹路。古人认为，这种纹路通常位于天纹和地纹之间，即现代人所称的智慧线和感情线的中央位置。在手相文化中，十字纹被视为一种神秘的符号，具有预测未来的能力。不论是出现在左手还是右手，古人一致认为拥有十字纹的人具备远见和才能。古人之所以将十字纹视为神秘，源于阴阳之说。据他们的认知，盘古开天辟地之时，阳为天而阴为地，万物皆由阴阳之气演化而来，而人也是这无界物象之一。因此，在古人眼中，十字纹被视为神秘的纹路，代表着一个人事业成功的玄学说法。另外，他们认为十字纹与人的手型大小和位置也息息相关，不同的手型和位置所蕴含的寓意各异。然而，用现代眼光看待这一说法，会引起震惊和怀疑。虽然十字纹相对较为罕见，但并非拥有它就能保证事业成功和一生富贵。手相文化虽然是古人几千年智慧和经验的结晶，在其时代背景下有其合理性，但随着社会的发展和科技的进步，这些说法被视为主观意象，未被广泛接受。手有十字纹，一生不受穷，如今更多被看作是一种强调十字纹罕见的观点。这句俗语的意义在于，通过这种罕见情况下的自身努力，实现生活的价值，从而追求一生富贵，衣食无忧。因此，现代人对于手相文化的看法更加理性，不再过分迷信。当然，每个人的手纹都是有所不同的，而且细细看去还能找到一些规则。所以，如果你的手上没有十字纹，那么你还可以看看这几种手纹。财运纹，财运纹是命相中的一个重要标志，反映了个体财富运势的优劣。如果你想了解自己的财运如何，只需留意手掌上是否存在这条纹路。财运纹通常位于手掌的特定位置，
拥有这条纹路的人被认为天生具备商业天赋，从商谋财的人，若手掌上有财运纹，必然会财源滚滚，连绵不断。此外，财运纹的存在也表明个体对理财方面有着出色的天赋和慧眼。星形纹在手纹中，星形纹相对较为普遍，但并非人人都能拥有。拥有星形纹的人可以感到幸运，因为它代表着可能获得意外之大财，或者子女的财运也会十分不错，可享受子女之福。井字纹，井字纹被用来评估事业发展前途，持有这种手相的人在事业上更容易取得成功，并且有更多获取巨大财富的潜力，因此备受人羡慕。4. 田字纹，不仅有田字纹，还包括口字纹等，都被视为好的征兆。这些手相的频繁出现在事业线和生命线附近，表明个体适宜从事房产、土地、土产、矿业等行业，从而在事业中取得成功并积累财富。豪宅纹，豪宅纹是许多人梦寐以求的手相，代表着巨额财富。这个手相位于无名指的下方，在天文线的上方，也称为金房子。拥有豪宅纹的人注定会取得亿万之财，通常能够在多个行业中经营，实现财富的多元化。6. 黑子纹，在手相中，黑子纹相对较为罕见，但拥有它的人通常被认为非常幸运。黑子纹的存在表明个体因对某项才能的执着追求而出类拔萃，并由此赢得大量财富。值得注意的是，当握拳时，黑子纹应正好在拳头内。7. 公印纹，公印纹通常在办公场合中见到，代表着工作和事业。持有公印纹的人适宜从事与政府部门相关的行业或工作，通常能够因此成为富翁或富婆。8. 玉桂纹，无论个体有多么优秀，想要取得大事业，通常少不了贵人的助力。玉桂纹起源于乾宫，与手中的事业线相连，表明个体在事业上具有亲和力，善于社交，容易得到有利人物的帮助，从而在业务、市场、公关等方面获得成功。9. 祖臂纹，生活和工作中难免会遭遇挫折，但有祖先庇佑是最好不过的了。祖臂纹得名于得到长辈之印币，拥有这种手相的人通常容易继承祖业，实现发财，有时被称为富二代。祖臂纹起源于坎宫，与手中的事业线相连。10. 中指相对较长，那些长中指代表着强烈的权力欲望和对财富的渴望，他们理想的目标必须是过上富裕而富裕的生活。要成为领导者，他们必须具有强烈的主动性，在氛围中行事，并且要非正式。由于一些小财产的损失，这些人更有可能富裕和富裕。11. 手指没有缝合在一起，除拇指外，伸展其他4个手指，如果中间没有间隙，即使一块芝麻也不会掉出来。这样的人有很强的省钱能力。男性和女性都特别擅长财务管理、盲目的费用和开支，以及生活中的细心计算。这些人容易致富和昂贵。12. 厚厚的手掌，掌厚的人意味着财富的基础是好的。无论他们是生还是公，他们都充满了热情。他们有聪明的头脑和灵活的寻求金钱的智慧。他们一直在为自己的未来安静的工作。手掌的人更有可能变得富裕和昂贵。13. 太阳山隆起，太阳位于无名指的根部，代表着财富。如果太阳在掌中升起，则意味着这个人非常有利可图，他有更多的工作奖金，他有机会发财，他可以省钱，不是钱。男人的财富是好的，女人很容易嫁给丈夫，丈夫是富有而有利的人之一。14. 财富线是直的，如果小指根下面有一条垂直线，那么这是一个幸运的重要标志。如果手中的财富线相对深刻而有力，即使是一些人也有许多深刻而直线的财富，这意味着好运，那个有钱人。15. 手掌红纱，财运旺。好手其实不仅能反映财富，还能体现健康。掌红如纱，代表人的美貌是健康的表现。一个人的气质是好的，不仅手掌是红润的，而且脸也是红色的，这是一个非常好的运气。如果他是一个男人的手掌，宽而厚的手掌也是财富的表现。出生丰富而富裕，可以收集财富。工作和生意拥有广泛的财政资源。相对于肉和手的柔软，女性手与婴儿的胖乎乎的小手非常相似，它也是一个富裕而崇高的阶段。它不能被称为大而昂贵，至少从不吃喝住，尤其是有好运。16. 富贵多财，纤细而纤细的手是一双聪明的手，这个人很聪明。如果男性手指细长，指甲是正方形或椭圆形手是最好的，这个男人的思想很聪明，
他的工作很认真，他有责任成为一个大人物，他将能够在他的职业生涯中发财。女性最好的是手指细长，指甲尖尖锐，矩形是最好的。如果手指短而粗，那就很尴尬。什么是玉手？什么是十指不接触阳春水？这是富裕生活的表现。你见过有钱人的手指粗糙吗？当然，手指就像一根竹筒，它们圆润细长，是最好的手。17. 手心袜，理发架。当我们摊开手掌的时候，掌心明堂之处明显低洼凹陷的人，一般都能发财发达，成为人中之龙。然而，你一定不知道，真正的手心低洼到底怎么看。通常，手掌自然伸直、伸平，四指合拢，然后往手心上倒上水。如果掌心之水能不流走的，才是真正的手心低洼。这样的人可是万中无一，必成富贵之人，名利双收指日可待。好了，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愿您时时心清静，日日是吉祥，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吴老的学问，他通过观察手掌的形状、纹路、肉垫等特征来判断一个人的性格、命运、财运等方面。有些人天生就有富贵的手相，不管是从事什么行业，都能获得成功和财富。那么，你有没有这样的手相呢？下面就来介绍一下3种富贵的手相特征，看看你有没有中奖吧。1. 三才纹。这是指手掌上的3条主纹，即生命线、智慧线和感情线都清晰而分明，没有杂纹或断裂，形成一个川字。这种手相代表此人天资聪明，一生运势顺遂，能得到财富和名誉。三才纹俗称川字掌，并有男人川掌事业顺，女人川掌财帛多的说法。判断方式：将手掌平放在眼前，观察手指与掌一般长的3条主纹是否清晰而分明，是否形成一个川字。优点：聪明，运势好，财富多，名誉高。缺点：可能过于自信、骄傲，不易接受他人意见。2. 三峰纹。这是指食指、中指和无名指的根部都饱满而隆起，像山峰一样。这种手相代表此人有财有路，家中金玉满堂。三峰纹分别对应于巽宫、离宫和坤宫，分别代表财富、权力和福禄。判断方式：将手掌平放在眼前，观察食指、中指和无名指的根部是否饱满而隆起，是否像山峰一样。优点：财富多，权力大，福禄高。缺点：可能过于贪婪、自私，不顾他人感受。3. 玉柱纹。这是指从食指根部向下延伸到掌心的一条直纹或斜纹，又称为当家纹或官运纹。这种手相代表此人胆智过人，能在社会上取得高位和权力。玉柱纹也被认为是学习能力和智慧的象征。判断方式：将手掌平放在眼前，观察食指根部是否有一条直纹或斜纹向下延伸到掌心。优点：胆识大，智慧高，地位高。缺点：可能过于野心勃勃，独断专行，不易与人合作。4. 小拇指上有直纹1或2条。中年财源滚滚的人手相上第一个特征就是在小拇指上出现1条或2条直纹。小拇指有1到2条直纹到达第一指节的人，我们称之为运约纹。有这种手相的人，越老越贵气，子女有成，不需要自己担心，晚年子贤孙贤，儿孙绕膝，富贵又安康。但是小拇指的直纹超过2条，也就是像理中常说的侧纹。虽然这样的人聪明，事业上有成就，但一生比较劳碌，到了晚年也闲不下来，属于赚辛苦钱，有好也有坏。建议晚年要劳逸结合，多多保重身体。事业线由浅变深，也就是在线纹的起始点表现得极为浅薄，但是随着线纹的延伸深度也是不断增加。这样的一种事业线体现出了个人在工作方面能够随着年龄的增加而获得更为出色的工作经验以及能力。这样的人在年轻时候容易因为性格和能力的不足而出现挫折，导致自己财运极为低迷。但随着年龄的增加，人脉关系以及个人的能力都会不断提升，从而让自己在事业上不断取得成功，获得出色的财运。事业线的起始点和智慧线相连，这种手相的智慧线与事业线有着同一个起点，也体现出了其人在工作方面大器晚成的特点。一般来说，这一越老越有钱的手相，代表着个人在35岁之后才能够拥有稳定的事业运势，能够在工作中取得更好的成绩。所以，即便在年轻时候遭遇了一些困难，也不要气馁，只要保持成熟稳重的心态，就能够不断前行。6. 事业线和感情线相连，并超中指延伸。当事业线穿过感情线，并且和感情线的起始点相连的话，
说明其人的事业运势发展前景的好坏与个人的感情有着一定的关系。特别是事业线又朝着中指根部延伸，更是说明了他们在感情没有稳定下来之前，是很难有着出色的工作成就。这样的一类人，容易因为情感而出现变故，无法让自己获得稳定的工作生活。只有情感确定，或者是顺利结婚之后，他们才能够在事业方面获得稳定的发展契机。一般来说，这一手相也体现出了其人容易遇到一位有着旺夫或者是旺妻运势的另一半。8. 拇指上存在痘纹，大拇指上有着漩涡一般的指纹，代表着他们少年时期运势出色。但如果其他手指上都是簸箕纹路的话，则说明他们最终能够成功是因为年龄的增加。9. 手中多钱财纹的人，其实手中多钱财纹的人手中的财富有很多，经过自己的努力真的能成为有钱人。其实这样的人赚钱渠道特别多，在各个方面都能让自己拥有很多钱财，日后的生活不需要为了金钱的事情感到烦恼，给家人带来很多财富，能成为家人的骄傲。遇到这样的人肯定要好好珍惜，因为他们不仅能给你带来很多财富，也能给你事业方面提供帮助，让你成为一个更有能力的人，在很多方面都愿意照顾你。10. 手中有元宝形状的人，一个人要是手中有元宝形状的，说明了这个人的财运是很好的，一般都能让自己存到很多钱，无论从事什么行业都能成为有钱人的。最重要的就是这样的人有着很好的理财能力，在工作方面比很多人都要厉害，总能发挥自己的才能。在求财的时候根本就不需要担心太多，努力之后真的能让自己手中的财富越来越多，一辈子都不缺钱花的，让周围的人感到相当羡慕。11. 小拇指有1-2条直纹到达第一指节的人，小拇指有1到2条直纹到达第一指节的人，财运方面真的不错，到了晚年会让自己有更好的生活，就是越老越有福气的一个人来的。其实这样的人对于家庭相当重视，经常都会为家庭付出很多的，也会考虑到另一半的感受，所以能得到对方的宠爱，子女也是很孝顺的，一般都能让自己在事业方面有很好的发展，很多事情都不需要自己操心太多的，家庭生活幸福美满。12. 智慧线长，我们摊开手掌能够明显的看到3个比较深长的纹路，位于中间的那条就是智慧线。一般而言，人们的智慧线是比较短的，但是如果智慧线深长，那么代表这个人聪慧有韧性，做事善于思考，谋定而后动，而且洞察力惊人，可以发现很多常人难以发现的财富运势。不过这样的人之所以年轻的时候不能发财，主要是他们思虑太多，总是不能把握住挣钱的时机，加上大部分人在年轻时候的财富底气不足，不敢尝试一些具有风险性的项目，只有等到年过半百，身上的负担减轻，才会大展手脚。因此50岁之后，智慧线深长的人会在财富上表现出惊人的天赋，而且年龄越大，挣钱的机会就越多。13. 手掌厚实，掌心柔软，手掌厚实且掌心柔软有弹性，是典型的富贵命。拥有此种手相的人财运很好，可以依靠头脑聪慧，从而赚到很多钱财，赚钱的能力非常强，最终将会成为富豪。14. 手掌心有2条玉柱纹，玉柱纹路是从上到下贯穿整个手掌的纹路，一般人能够拥有1条玉柱纹路就相当不错，而能够同时拥有2条，即1条可以直通中指，1条直通食指，那么这样的人就会拥有晚年的福报。也就是说，在50岁之后，他们的财运会越来越好。这部分人大器晚成，主要是年轻的时候，他们往往生活没有目标，做事总是不知所云，有些任性随意，因此大都一事无成，或者表现得庸庸碌碌。但是到了50岁，作为财运的分界线，这部分人似乎在思维意识上被打通了任督二脉，财富思维忽然间被提升，可以明确自己的奋斗目标，财运就会越来越多的向他们倾斜，最终晚年福禄大增，成为人上人。15. 拇指，无名指上有斗，斗和簸箕是手指头的一种纹路表现，斗就是像年轮一样可以呈现竖圈闭合圆形的纹路。如果有一只手在拇指和无名指上都有斗的人，那么他们50岁之后可以获得财富的几率很大。而2只手都呈现这种手指头纹路，那么50岁之后功成名就的几率几乎是100%。这部分人他们的思维意识有一个慢慢提升的过程。打一个形象的比喻，就是花期比较长，有些人年少得志就是早早的开花结果，
让人看到他们的能力。而拇指和无名指有斗的人，则是需要时间慢慢的给他们增加阅历和经验，等待一定的时机，厚积薄发，最终在中年之后开始走向人生的巅峰。财富运势也会随着年龄的增加水涨船高，属于能力和智慧都爆发较晚的一类人。以上就是富贵的手相特征，你是否对自己的手相有了更深入的了解呢？当然，并不是说只要有了这些手相就一定能发达致富，还需要结合自己的实际情况和努力程度来判断。但无论如何，拥有好的手相总是一件值得高兴和珍惜的事情。最后要提醒大家的是，手相只是反映一个人先天条件和后天发展的一个参考，并不能完全决定一个人的命运，关键还在于自己的努力和奋斗。只有付出了汗水和心血，才能收获理想和幸福。所以，请不要过分迷信手相，而忽略了自己的实际行动。希望大家都能拥有美好的未来。好了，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愿您时时心清静，日日是吉祥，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有朋友问到了，双手断掌命运如何？今天就来和大家说说断掌的性格特点和命运。在今天的节目开始之前，请您动动手指点赞订阅，您的支持是我更新的动力。古相书上说啊，男儿断掌千斤两，女子断掌过房养。这就是说，男人断掌是有创造财富的能力，价值千金。事实上，很多事业有成的男性也确实是断掌，但是也要配合其他纹路区别对待。若是两只手都是断掌，则更是难得。双手断掌的男人有着怎样的性格呢？这种手相的男人啊，有着耿直的性格，他们工作能力强，而且非常有责任心，只要答应做到的事情，就算再难也会坚持下去。双手断掌的男人做事情都很有主见，喜欢实际操作，而不会仅仅限于嘴上。在面对一些困难的时候，他们可以在最短的时间内迅速解决掉，绝不会让困难困住自己前进的步伐。双手断掌的男人是很有自知之明的，生活中啊，什么该留，什么该去，绝不会有半点犹豫，因此做事情很有效率。尤其是男人，一生的事业运都是很不错的。在感情方面，他们特别重情，特别是异性之间的感情，只要爱上一个人，就会绝不轻易放弃，时刻做好相守一生的准备。因此在感情方面从来都不需要发愁。但是在健康的方面啊，这种手相的人最容易得肠胃病，所以在生活中一定要多注意身体，定期做下检查才是。双手断掌的男人命运如何？这种手相的男人通常都比较大男子主义，脾气暴躁，动不动就发脾气，但是却有很强的领导能力。有些事情啊，只能交给他们做，他们就会保持初心，判断力也很强，对一切事情总有自己的独特见解。此外，双断掌的男人做事情还比较有耐心和决心，因此一生的事业不会太差，要比别人容易成功。只要他们认定的事情啊，就会冲破重重艰难，绝不会轻易放弃，因此在事业方面取得的成就极大。但是从另一种角度来看的话，这种人遇到一些明知是错的事情，却会一直错到底，性格特别固执，干什么事情都喜欢一意孤行，不听取别人的建议。双断掌的男人啊，喜欢感情用事，在一些决定上太过依靠心情变化，他们充满自信，但是为人处事方面常有不理智的举动，容易被情绪左右。单单从性格上来分析就可以知道啊，这种人从来都不会轻易的妥协一件事情。双手断掌的男人运势比较强，他们头脑聪明，做事情有独特眼光，才华出众，浑身上下都散发出着一种独特的魅力，吸引了不少人的关注。若事业线与太阳线相连接的话，那这种男人会在事业上取得极大的成就，而且还能拥有财富，一生中财运都处于上升的趋势。他们重情重义，尤其是在爱情方面，只要遇到了自己倾心的人，
就会全身心地投入到这份感情当中，时刻关注对方的一切，了解对方的一切只要对方需要自己，他们就会放下一切来到对方身边陪伴。以上就是双手断掌手相。如果只有一个手是断掌呢？那接下来我们来分析一下男人右手断掌手相的情况。男人右手断掌有何性格特征？一、责任心很强，凡是开了头的事情，不管中间碰到怎样大的困难，也不会将那件事丢开，总是会咬紧牙关把那件事情做完为止的。二、主观性强，不肯听取别人的意见。三、利己心重，好贪小利，喜弄权势。四、做事有责任感，不达成功不停止。五、对情看得很重，尤其是爱情异性，会竭尽自己所有的力量去博取对方的欢心。六、喜欢独自经营，事无大小也都亲力亲为，不喜欢别人插手，也不容易听信别人的意见。七、爱恶分明。八、适应能力和应变能力较差。九、个性坚持的近乎固执的人。十、很有能力，重权。大多领导人都具有断掌纹，断掌的构成正是感情线和智慧线合二为一。感情线自然代表对感情上的思维，反映此人对感情的较重、诚实与否。智慧线代表了智能、理智如何，反映此人对人对事的态度如何。现在二文为一，表示感情和理智不会分割。于是断掌的人性格上显得坚强，自信心充足，处事极为理智，不易受到感情或亲情所左右，自然独立性比较强。断掌人不听父母的话，左断防父，右断防母，防者克也。异地分居，聚少离多，或同地而不同居，代沟大。右手断掌的女人怎样？断掌的人可以做大事业，有一种跟波浪形相反的头脑线，这条头脑线由大拇指那边的掌边开始，一直向小指那边的掌边伸过去，宛如一条小疤，将手掌切分成上下两段的切痕。它既是头脑线，又是感情线。女生右手断掌会怎样？一、对爱情看得很重，凡是爱情异性，会竭尽自己所有的力量去博取对方的欢心。二、责任心很强，凡是开了头的事，不管中间碰上怎样大的困难，也不会将那件事丢开，总是咬紧牙关把那件事情做完为止。三、个性坚强的近乎固执的人。四、喜欢独立经营，事无大小也都亲力亲为，不喜欢别人插手，也不容易听取别人的意见。五、不善于跟别人相处，即使是家人也相处的并不十分愉快。假若不幸失了恋，他可能会伤心的终身不结婚。这种爱情至上的人乃属于悲剧性的人物，所以具有断掌的人，他的事业成功的比较难，也成功的比较缓慢，但在成功之后他便能确保住这些成就，他便继续向新的成功迈进。右手断掌的女人性格如何？一、当今更是男女同步，大男人世界生存的空间与女人的也不相上下，所以女性断掌并不再是什么了，爹娘养或克夫长了。这也是时代改变之下，命相学亦要做进步的变化。当然，不易妥协的性格，始终对婚姻会造成很大的波动，也是无可避免的。二、中年之后，意志力越来越坚定，不达目的绝不罢休，爱恨易走极端，但在事业上能够取得较大的成功。在感情上，好则好，不好则了。女人属阴，若太刚，怕是对婚姻不太利，但是也不是绝对的。如果你二人非常的投缘，那也是非常完美的一对。三、断掌的构成正是感情线和头脑线合二为一，感情线自然代表对感情上的思维，反映此人对感情的轻重、热诚与否。头脑线代表了智能、理智如何，反映此人对人对事的态度如何。现在二文为一，表示感情与理智不会分割。
于是断掌的人性格上显得坚强，自信心充足，处事极为理智，不易受到感情或是亲情所左右，自然独立性也就较强。不用再论其他的因素，单从这性格上的分析，便可理解古时面相学家如何对拥有断掌的妇女认为一生不利婚姻的原因了。4. 女子断掌不吉。因为断掌人一般都醉心工作或是追求名誉，而在古代，女子不用外出工作，只要找到一个好丈夫就是好命。而现如今年代大大改变，男女平等，女子也可以有事业，只是很多人不了解断掌的意思而已。断掌人不听父母的话，左断防父，右断防母，防者克也，异地分居，聚少离多，或同地而不同居，代沟大。因此我认为主要原因是断掌人的个性比较倔强，容易冲动，理智绝对控制感情。5. 女性3从4德的时代，基本不可能有独立思想，凡事都以丈夫的意见为主。但断掌的女性就算是很倔强，亦未能够达到当今社会所需要的地步，自然就难得到丈夫的欢心，打入冷宫是必然的事情。又或丈夫自尊心受损，闷结也打不开，多忧损寿之下。所以又认为断掌的妇女克夫。6. 这就表明断掌的女人必须改变自己的刚愎自用和过于得理不让人的性格，要知道迎合丈夫的心理，不要在家在外损伤自己男人的面子才好。女性拥有一对断掌，所谓的不利婚姻，主因是性格上的影响居多，并不是先天命注定的离婚不可，若肯改变本性，厄运就会减少。女人右手断掌手相，女人断掌则代表父母缘薄。过房养的意思就是自小遗过继给他人，或者自小跟随祖父母或者其他亲人。若女人有此掌纹，属命硬之人，克性相对比较大，对周围的亲人的运势都有阻碍的作用，所以自身的感情路程一样比较崎岖，结婚阻碍，离婚的几率也大。拥有断掌的人主观性强，脾气较大，做事也很执着。好了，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愿您时时心清静，日日是吉祥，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